好，现在是傍晚的下班下课时间，要特别注意了，外面在下雨。从最新的雷达回波图很明显看到，现在呢主要的降雨区包含了中部以北，另外呢就是在台南跟高雄。而过去的1个小时当中，雨量最明显的就是在高雄的左营，其实1个小时的累计雨量来到了85毫米。而另外呢，像是在云林古坑还有台中的新社，其实时雨量累计都达到60到70毫米的雨量。不过今天晚上开始，西南风一吹上来，水汽就会明显增加。而从卫星云图很明显看到，其实现在呢，台湾处在一个大的低压带的影响，所以说今天晚上开始，尤其到礼拜5到礼拜天，水汽最明显了。不过先插播一个，就是又有台风要生成了，就是这个沙德尔台风，它是在今天生成，是今年第18号台风。未来会怎么走呢？其实大家看法呢，现在有2派，一派模式认为会朝琉球群岛的方向，不过呢，也有一派认为可能呢会通过台湾的北部海面。不过呢，距离台湾还有3000多公里远，所以呢，我们下礼拜再观察。要马上注意就是即将要发生西南风在晚上就要增强了，所以雨会怎么下呢？特别要注意就是在南高屏地区，在今天晚上开始水汽呢会越来越明显，还有台东的山区。而另外呢，礼拜5一路来到礼拜6、礼拜天会与神同行，也就是说呢，逐日水汽就会累加的非常的明显，所以气象局有特别注意，礼拜6、礼拜天呢受到西南风跟低压带双重的影响，不只是南部地区会下雨，中部地区也要留意。而另外呢，北台湾只是要留意午后的对流一发展上来，其实水汽也会很明显，一直到下礼拜1，整个低压带逐渐远离，不过水汽还是明显比较偏多的。所以说呢，从礼拜5到礼拜天要特别注意了，天气重点提醒您要留意短延时的强降雨。另外呢，与神同行要一路到下礼拜2，提醒大家要留意这几天天气的变化。以上是这节的最新气象。今年第18号台风沙德尔生成，来听气象署最新说明。水汽的话，在北部跟东北部，甚至花莲这边、北花莲这边，都有一些明显的阵雨或雷雨出现。那另外的话，在中南部地区午后也有些明显的午后雷阵雨正在发展当中。那其中在中南部的话，目前都有一些局部的大雨。那屏东甚至有出现局部短延时豪雨的雨势。那至于迎风面的这个新北的话，也有局部大雨的现象出现。那至于早上，位于关岛东南东方的热带低气压，在今天下午2点已经形成第18号台风沙德尔。那未来的路径会比较以偏西北西的方向，朝着琉球附近海面移动。预计下周的话，会来到琉球以东附近海面这一带。那未来的路径的话，不确定性还是比较大，它是不是会直接持续往东，或者是在东进的过程当中北转往日韩这边方向移动？目前来看，后续的话，整个路径的差异性还是相当的大，所以后续下周的话要观察它的一个路径的变化，不确定性比较大一点。那至于整个未来1周的话，降雨的趋势来看的话，明天的话虽然这个低压今天接近台湾这边的低压会逐渐的减弱，不过明天还是在整个大的低压带环境之内，而且明天的话西南风会开始逐渐的增强，所以在明天一直到周日这段时间都是在低压带以及西南风影响之下，所以在周日之前的话都要留意，容易会出现短延时强降雨的现象。那明天的话，主要是先是在南部地区降雨的时间会逐渐的拉长，整天都有机会出现一些阵雨或者是雷雨的现象。那至于中部地区也会有一些短暂的阵雨或雷雨。那其他地区的话，降雨的相对来说比较局部一点，不过尤其午后的话，可能都还是会有比较明显的阵雨或者是雷雨。所以明天的话，在南部地区还有中部的山区跟东南部山区要留意大雨甚至是或者是豪雨的现象。那另外的话，在北部地区跟东北部山区、东部山区也会有大雨的现象，尤其明天午后的话，北部地区也有机会出现短延时豪雨的情形。那到了周5、周6跟周日这3天，预计是未来1周降雨最多的这3天，受到比较强的西南风影响，再加上低压带环境之内，在中部地区的降雨的时间也会逐渐的拉长，所以在这3天的话，中南部地区都是属于有阵雨或者是雷雨的天气。那至于东南部台东这边下雨的范围也会比较扩大，所以在东南部这边也会有短暂的阵雨或雷雨。那其他地区也会有一些局部的短暂阵雨或者是雷雨。那周5到周日的话，在整个中南部跟东南部地区都要留意大雨甚至是豪雨的现象出现。那其他地区的话，像是北部地区、
东北部山区、东部山区也会有持续有局部的大雨，所以周日之前的话，天气都是比较不稳定一些。那预计到了下周一到下周三，台湾这边渴望逐渐的慢慢脱离这个低压带的环境，不过水汽方面还是比较偏多，那风向上还是比较偏南风，所以在南部跟东南部地区，可能还是会有整天有些局部的短暂阵雨或者是雷雨。好，本周天气受到低压带的影响，各地容易会有短延时强降雨，大家出门要记得携带雨具了。北部最新的天气消息是今年第18号台风沙德尔生成，最新的路径显示朝琉球方向移动，不过后期路径的变数呢仍大，是不是影响台湾还正在观察当中。明后2天，我们可以看到，在礼拜4、礼拜5之后的话，基本上都是以西南风跟低压带的一个影响的一个天气形态为主。哦，那我们刚刚有提到，就是在礼拜4跟礼拜5之后，在这个西南风的环境比较强的一个西南风，会是比较偏向是在台湾的巴士海峡的这一带，以及到台湾南部的这个情形。哦，所以这个降雨的一个热区上面来讲的话，可能看起来就是以南部地区会是有比较明显的一个降雨的一个情况。那目前看起来的话，一样就是像是在整个中南部地区以及台东的山区，台东山区的话，就是这个对云系这样子越过山之后，可能会有一些比较强的一个雨势出现。哦，所以在中南部地区以及台东山区来讲的话，这明后2天都是容易会有一些局部的大雨或是短延时豪雨发生的一个机会。那在其他地方的话，也是会有一些降雨的一个情形。那就是在午后的时候，在北部地区以及宜花的山区也是会有一些局部大雨发生的机会。那礼拜6、礼拜天开始的话，这个强风轴就会逐渐是往这个巴士海峡去做移动，而且可能会有一些偏南风的一个分量出现。哦，所以到时候像是在整个降雨的一个热区上面来讲的话，可能会开始往这个中南部地区上面去做移动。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像是在礼拜6跟礼拜天来讲的话，在中南部地区以及台东的话，都是还是容易会有一些局部大雨或是豪雨发生的一个情形。那在其他地方来讲的话，也是会有一些局部大雨发生的一个机会。好，不过这个星期出门要记得携带雨具哦。全台天气都不稳定，来听气象署的最新说明。低气压正在发展当中哦，不过以目前这一个资料上面看起来的话，这个低压的一个发展情形会算是比较有限的一个状况哦。好，那另外可以看到就是说，在比较远洋这个地方的话，这个就是昨天晚上8点所形成的这个在新地气压哦。那预计在今天的话，最快就是在今天的时候，可能会形成这个台风的部分。那以目前的一个资料上面来看的话，它会是比较偏西北的方向，然后稳定的是朝这个琉球群岛方向去做移动哦。好，所以这个台风的话，在下周之后，对于台湾的一个远近的一个程度上面来讲的话，我们还是会持续的做追踪。好，那从今天的一个天气上，我们可以看到，这个低压系统的话，我们可以看到，其实它今天开始就会逐渐往这个西北的方向去做移动哦。这2个低压的话，都会是逐渐是往西北的方向去做移动哦。所以就今天的一个风场上面来讲的话，会逐渐是从原本的偏东风的环境的话，随着这个低压逐渐北台之后，慢慢的就会转为是吹西南风的一个环境。好，所以在今天迎风面的地区上面来讲的话，尤其像是在入夜之后可能这样的情形就会有逐渐增加的趋势。好，那另外可以从这个目前的这个雷达回波图上面，我们可以看到，基本上因为目前来讲的话，都还是以这个偏东风的一个环境为主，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包括是在整个大台北地区跟东半部地区这边地方来讲的话，有一些降水回波移入的一个状况之下，都还是会有一些零星降雨的一些情况出现哦。不过在其他地方的话，就要特别留意，就是说在这个午后雷阵的一个情况上面来讲，就会有逐渐增大的一个趋势哦。我们可以从这个今天的一个定量降水预报上面，我们可以看到，就今天来讲的话，因为这个我们台湾北方的一个系统北方的一个风场上面来讲的话，主要就是以偏东风之后再绕流之后，会转为是吹偏东北风的一个环境为主。那刚刚有提到，就是说在南海这个低压系统会有逐渐往西北的方向去做移动，所以在南边的这个南风的分量也会开始会有逐渐增加的一个趋势哦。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像是在这个台湾海峡这边来讲的话，开始会有一些风向上面一个符合这个情形。那再加上就是有一些午后的一个热力作用的一个状况之下，我们预期像是在今天整个嘉义以南地区的话，这个午后雷阵的一个情形可能会变得比较明显一点，而且可能会有一些局部大雨或是短延时豪雨发生的一个机会。所以请在中南部地区的朋友，可能在午后外出活动的时候，都要特别留意一下会这个整个这样的一个影响。那另外就是说，像是在这个外岛的澎湖地区的话，也是可能会有一些局部短延时强降雨发生的一个机会。那到今天入夜之后的话，我们可以看到这样的情形可能会有持续到晚上的一个状况哦，而且在随着这个西南风逐渐增强的一个状况之下，那在南部地区的一个降雨情形也开始会变得比较明显一点的一个状况哦。
好，那再从这个外这一周一个天气上，我们可以看到，从今天晚上一个地面天气图上面，我们可以看到，就是在这个低压的一个系统上面来讲的话，都是会有逐渐往这个西北的方向去做移动，所以就今天来讲的话，这个低气压是会开始有逐渐接近到台湾的一个情形。那到明天的时候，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在离我们比较近的这个低气压的一个系统来讲的话，目前看起来就是会移到这个台湾的北方海面。那就这个时候来讲的话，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时候比较强的西南风的环境会比较偏向是在这个巴士海峡这个地方，然后逐渐是往这个西北的方向去做移动。所以在南部地区的一个降雨情形，可能在明天开始就会有逐渐增加的趋势。那到21号的时候也是有类似的一个情形。那22号之后的话，我们可以看到这个低压的一个环流的话，其实开始会有逐渐往西北的方向去做移动，所以在这个比较强的一个强风轴的一个西南风的一个轴线来讲的话，就会逐渐是往这个台湾海峡去做移动。所以这个以22号之后来讲的话，在这个中部地区的一个降雨情形也会开始会有变得逐渐增加的一个趋势。那到23号的时候也是会有一些类似的一个情形哦。那一直要等到24号之后的话，随这个低压带的一个环境逐渐是往这个中国区方向去做移动之后，那我们台湾附近的一个天气形态就会开始慢慢恢复成是以典型的一个夏季的天气形态为主。那但是可以看到，现在在这一个琉球的东南方海面的话，就是可能会预计形成这个台风的部分，也会开始有逐渐往这个西北的方向去做移动。所以这个台风这个热带系统，它究竟在下礼拜的时候会离台湾是有多近的一个距离？这个只要不稳定有雨的天气呢，会一路持续到周末。另外，今年第18号台风最快今天就要生成了，未来路径会是如何，还有待观察。淑丽，今天我们要继续再祝大家七夕情人节快乐！这一节终于对了，对了，七夕情人节雨也来了耶！没错，每到七夕情人节这个呢牛郎织女啊就喜极而泣啊，但是呢接下来真的是哭惨了，怎么办呢？对，到底会下到什么时候？赶快把时间交给你喽。好的，那我们就会赶快先从雷达回波图带大家一块来看看啊。从雷达回波图呢，要告诉大家，事实上呢，东边海面上啊已经有一大片的对流，那现在吹的又是偏东风，因此呢，一大清早的时候，先从基隆北海岸开始下，那现在呢，包括了新北的金山、宜兰的头城，也陆陆续续有下雨了。目前呢，时雨量差不多2毫米到3毫米之间，因此我们也特别提醒，尤其啊，在基隆北海岸，甚至接下来宜兰或花莲的观众朋友，还是要多注意，待会出门无论如何一定要带伞哦。那接下来我们从大范围的卫星云图来看看了，为什么每年到了七夕的时候总是容易下雨？最主要呢，当然因为现在8月份是夏季，很容易就会有午后热对流。那以现在今天来说的话呢，您可以看到，从上礼拜到现在，其实台湾都处在一个大的低压带当中，环境上就不稳定了，甚至海面上有3个热带系统，3个热带扰动，其中一个热带扰动距离台湾比较远的，目前有3860公里远。这个呢，在昨天晚上已经变成了一个热带性低气压，甚至不排除今天白天就有机会增强为台风。一旦增强为台风，它就是今年的第18号台风，名字会叫做沙德尔。这沙德尔呢是米克罗尼西亚来命名的，意思就是战士的意思哦。那到底接下来怎么走呢？事实上，它往西北，接下来大部分的模式都认为它会往北转，但也有部分模式认为会比较靠近台湾的北部海面。反正这都是下个礼拜的事情，我们再做观察吧。但是现在呢，眼前会有影响的，请大家注意了，就是这94W 的热带系统，这个低压，这个呢看起来它不会继续增强，因为越往台湾靠近其实环境条件越不好，所以它没有增强的条件。但是毕竟它还是一个热带系统因此在逼近的时候呢，从今天甚至晚上开始到明后2天，哇，就是呢这个降雨的高峰了。所以天气上来说，
呢会有比较大的影响。好，所以从雨区预报当中，我们特别提醒了今天雨会怎么下。今天呢，白天北部跟东半部是整天断断续续有雨，局部地区不排除会有呢雷阵雨。那尤其今天午后对流看起来又会更旺盛了。来，今天来说的话呢，苗栗以南都会有下午后雷阵雨的机会，其中最大的降雨热区会是在云林以南的山区跟平地，要注意了，因为呢不排除会有这种呢短延时的强降雨啊，甚至呢短延时豪雨，也就是3个小时有机会雨量达到100，因此也特别提醒中南部，尤其山区平地哦，都还是要特别注意，雨势太急太大，最好就躲雨。还有山区跟西边，今天午后一定要格外小心。好，到了晚上的时候呢，风场开始从东风转吹西南风了。在这样的情况之下呢，南部地区尤其西南部的沿岸啊、沿海啊，就会呢陆陆续续还是都会有水汽移进来，局部也不排除会有较大雨势。那中部以北来说的话呢，北部地区就是低压的影响，因此要看呢低压的对流云系发展如何，雨大雨小，雨多雨少就看它的结构了。那另外中部地区看起来今天午后雷阵雨也会下得比较晚，所以天气的不稳定，大家今天晚上如果要外出活动，一定要特别注意。所以最后淑丽再次提醒大家喽，今天呢不下雨，天气还是热，高温预计都是差不多有33到35度，局部会有36度以上的高温。然后今天呢伞带了就对了，还有山区西边一定要特别提高警觉。